请秘书长报告，请副秘书长报告出席人数。报告院会，出席委员80人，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副秘书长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议事录，立法院第9届第二会期第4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9月30日上午9时至9时41分、10时26分至11时18分、下午2时31分至6时10分。10月3日上午9时02分至10时56分，下午2时30分至4时57分。10月4日上午9时01分至12时7分，下午1时50分至20时8分，20时30分至6时20分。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庄委员瑞雄等113人，对施政报告继续质询；列席官员行政院院长林权等44人，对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编制经过继续质询；列席官员行政院院长林权等3人，104年度中央政府总决算审核报告等案审核经过并答复质询；列席官员审计部审计长林庆龙，主席院长苏家全，副院长蔡其昌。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9届第二会期第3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讨论事项：第一案决议复议通过，报告事项照民进党党团提议通过。第二案、第6案至第8案、第11案、第12案、第16案、第18案、第20案均暂不予处理。第3案至第5案、第9案、第10案、第13案至第15案、第17案、第19案、第21案至第23案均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对行政院院长施政报告继续质询，决定下次会议进行立法委员个人质询、内政组织质询。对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编制经过继续质询，决定交财政委员会依分配表及日程分送各委员会审查。104年度中央政府总决算案审核报告等案审核经过并答复咨询，决定交财政委员会会同有关委员会审查。其他事项本次会议议事日程照民进党党团提议通过。宣读完毕。报告院会，针对上次会议议事录，并无委员或党团提出错误或遗漏之处，做以下宣告。第二会期第4次会议议事录确定，请宣读第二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19人拟具《动物保护法》第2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经济委员会审查。第二案有异议，没有异议，我们就照案通过。第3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的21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增订第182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第3案有没有异议？没有异议，照案通过。第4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的20人拟具《公务员惩戒法》第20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第4案有异议？没有异议，照案通过。第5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的25人拟具《长期照顾服务法》增订第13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第5案有异议？没有异议，照案通过。第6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的21人拟具《化妆品卫生管理条例》第9条及第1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第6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的20人拟具《公司法》增订第189条之二条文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经济委员会审查。第7案有异议？没有异议，照案通过。第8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16人拟具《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内政委员会审查。第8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9案，本院委员张廖万坚等22人拟具《人民团体法》第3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内政委员会审查。第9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10案，本院委员张廖万坚等19人拟具《核子损害赔偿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第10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11案，本院委员张廖万坚等19人拟具《文化艺术奖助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呈劝委会意见，拟请约交教育及文化财政两委员会审查。11案有异议？
无异议通过。第十二案，本院委员张廖万健等十九人拟具《医师法》增订第四十一条至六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十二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十三案，本院委员徐志荣等二十三人拟具《矿业法》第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十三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十四案，本院委员段宜康等十八人拟具《洗钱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十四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十五案，本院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一人拟具《公职人员选举报名法》第五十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十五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十六案，本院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五人拟具《化妆品卫生管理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十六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十七案，本院委员蔡益瑜等十六人拟具《劳工保险条例》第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国民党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十八案。第十八案，本院委员蔡益瑜等十六人拟具《渔会法》第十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审查。第十八案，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十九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十八人拟具《公益食物银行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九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案，本院委员马文君等十六人拟具《替代役实施条例》第二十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二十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一案，本院委员王玉明等十六人拟具《劳动基准法》第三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十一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二案，本院委员王玉明等十六人拟具《助产人员法》第十二条、第十二条之一及第三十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十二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三案，本院委员蔡俊颖等十八人拟具《陆海空军军官士官服役条例》第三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二十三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四案，本院委员蔡俊颖等二十人拟具《陆海空军军官士官服役条例》第三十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二十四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五案，本院委员赵胜宇等十六人拟具《土地征收条例》第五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二十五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六案，本院委员洪宗义等二十一人拟具《消防法》第三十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二十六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七案，本院委员林立禅等二十九人拟具《社会救助法》第十条及第十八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十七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八案，本院委员林立禅等二十五人拟具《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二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二十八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二十九案，本院亲民党党团拟具《法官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十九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三十案，本院委员李彦秀等二十二人拟具《医疗法》第一百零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三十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三十一案，本院委员姚文智等十六人拟具《住宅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三十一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三十二案，本院委员李立芬等二十四人拟具《住宅法》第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三十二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三十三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二十七人拟具《纳税者权利保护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财政委员会审查。三十三案有异议，
无异议，通过。第34案，本院委员徐国勇等17人拟具商标法第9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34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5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21人拟具运动产业发展条例增订第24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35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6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21人拟具所得税法第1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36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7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18人拟具补习及进修教育法增订第23条之一及第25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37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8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20人拟具私立学校法第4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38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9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19人拟具劳工退休金条例第26条及第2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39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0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24人拟具劳资争议处理法第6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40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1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23人拟具幼儿教育及照顾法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蓝委员会审查。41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2案，本院委员吴志扬等16人拟具劳动基准法第38条第79条及第79条之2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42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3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组织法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司法及法制财政蓝委员会审查。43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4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证券交易法第43条之4、第43条之5及第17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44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5案，本院亲民党党团拟具保险法第148条之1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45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6案，本院委员黄国书等20人拟具体育团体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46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7案，本院委员黄国书等24人拟具教育部国民及学前教育署组织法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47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8案，本院委员吴思瑶等30人拟具社区大学发展条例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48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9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资通安全管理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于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报告事项第49案，本案有民进党党团提议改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本案决定报告事项第49案改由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第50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刑事诉讼法第101条及第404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第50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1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立法院议事规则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本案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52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立法院点名表决办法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本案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53案，本院委员赖瑞龙拟撤回前提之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29条之2条文修正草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同意撤回。
53案有一，无一，通过。第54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撤回前提之国家公园登山活动安全管理条例草案案，长训网会意见，拟请院会同意撤回。54案有一，没有一，通过。第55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加执行及非加执行营业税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长训网会意见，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55案有一。没有异议，通过。第56案，行政院函请审议《社会救助法》增订部分条文草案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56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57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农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等6项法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将一《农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渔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森林法》第51条及第52条条文修正草案、《山坡地保育利用条例》第34条条文修正草案、《水土保持法》第32条条文修正草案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二、《农业金融法》第39条、第40条及第57条条文修正草案交经济财政两委员会审查。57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58案，行政院函请审议《消防法》第9条、第19条及第38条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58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59案，行政院函请审议《证券交易税条例》第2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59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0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军人及其家属优待条例》修正草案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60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1案，公平交易委员会函送105年度第二季补捐助经费一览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经济委员会。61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2案，国防部函送105年度第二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之广告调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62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3案，国防部函送国家中山科学研究院军用车辆换领民用普通牌照案办理情形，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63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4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金融监督管理基金105年度截至6月止对国内团体捐助含公益支出情形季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交财政委员会。64案，国民党团提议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报告事项第64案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第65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该会主管营业非营业基金及财团法人105年度第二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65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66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为修正发行人发行认购授权证处理准则部分条文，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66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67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为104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减送全球人寿承受国华人寿相关补助款运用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我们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第68案，经济部函送智慧财产局105年度第二季奖补助社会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县市政府及个人案件汇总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第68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69案，经济部函送标准检验局及所属105年度截至第二季补助社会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经费汇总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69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70案，经济部函送中小企业处105年度第二季对民间团体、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案件汇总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经济委员会。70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71案，卫生福利部函送105年4至6月执行政策宣导广告一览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71案有异议，
无异议通过。第72案，卫生福利部函送该部及所属105年度节税第二季公款补捐处情形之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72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73案，卫生福利部函文财团法人医药品查验中心军公教退休人员转任并支领高额薪资减送检讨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4案，卫生福利部函文修正全民健康保险药物给付项目及支付标准部分条文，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5案，卫生福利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针对老人人口比率高于全国平均值及资源不足地区优先设置社区照顾关怀据点之说明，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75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6案，卫生福利部函送食品添加物使用范围及限量及规格标准修正情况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7案，国军退伍官兵辅导委员会函送105年度第二季退伍军人社会团体活动经费补助情形，该会主管补助团体及个人经费执行情形明细表与相关资料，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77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78案，文化部函送105年1至6月份接受外界捐赠款明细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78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79案，文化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成立科技顾问师需办理事项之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80案，文化部函送台湾电影文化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清算案截至105年6月底执行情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81案，文化部函送105年度第二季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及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82案，文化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该部主管第一项决议34减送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刚刚是81了，刚好，刚刚81案是照程序委员会通过，请问院会有异议？81没有异议了哈，我知道，81没，现在是82嘛，81，不是，现在是81，81照程序委员会没有错嘛？对，81照程序委员会通过没有异议，82案国民党党团提案。改交教育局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83案，侨务委员会函送105年度第二季办理各类媒体政策宣导广告一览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83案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84案，劳动部函送劳工保险局105年第二季政策宣导广告通知情形资料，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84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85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送该会主管105年第二季媒体广告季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交通委员会。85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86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针对传播内容申诉案件激增办理内容问责及业者自律未受时效之检讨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交通委员会。86案有异议，
无异议通过。第八十七案，内政部函送移民署105年第二季执行自行及联合访视大陆地区人民进入台湾地区从事专业交流及商务活动交流统计表，程序往会议件，立即移交内政委员会。八十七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八十八案，行政院函送105年第二季政策宣导广告执行情形，陈讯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八十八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八十九案，国立故宫博物院函为105年4/6无政策宣导之广告预算执行，陈讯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八十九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案，财政部函送中央政府债务基金105年度第三季预计债务还本明细表，程序往会议件，拟请移交财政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九十一案，财政部函送该部主管106年度预算案所编赋税服务续接计划及电子发票服务跃升计划之备选方案成本效益分析与相关裁员筹措及资金运用说明，程序委会意见，立即移交财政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二案，科技部函送106年6月跨部会署执行之科技计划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往会议件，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九十三案，科技部函送科学工业园区管理及作业基金各项财务改善措施之执行成效106年第二季书面报告，陈讯委会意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九十四案，科技部函送行政院科技汇报报办公室会诊105年度第二季加速行动快评服务与产业发展方案执行情形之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交通经济教育及文化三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交通经济教育及文化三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九十五案，司法院函为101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带决议简送该院会总执行情况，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九十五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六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该会及所属105年度结束第二季补捐助经费明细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九十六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经济委员会审查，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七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该会及所属与主管财团法人105年度第二季与各媒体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九十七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八案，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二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支出明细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交通委员会。九十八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九十九案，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二季奖补助经费资料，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交通委员会。九十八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一百案，行政院大陆委员会函送该会及海基会105年第二季办理政策沟通说明相关广告会诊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第101案，外交部函送105年度第二季对国内团体、县市政府等补捐助情形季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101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102案，劳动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职业安全卫生署有关确保事业单位遵循职业安全卫生法规之说明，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处理。102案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103案，审计部函送中华民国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半年结算查核报告及该部查核报告含附属单位预算营业与非营业部分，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移交财政委员会会同有关委员会处理。
103案有一，无一通过。第104案，经济部函送中华民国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经济部单位预算刊物表呈讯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财政经济两委员会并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处理。104案有一，无一通过。报告院会第105案以下，请一并宣读。宣读后，除第109案及第110案同意展延审查期限外，其余各案均准予备查。第105案至107案为本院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函有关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相关解冻报告案，业经处理完竣，相关预算均准予动之。第108案为本院经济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付处理或审查。经济部函为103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针对国际贸易局编列战略性高科技货品输出入管理相关经费一案，业已备妥检讨报告等案，均已于年度预算执行期间请提报院会存查。第109案及110案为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付审查相关行政命令，也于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61条锁定审查期限，请提报院会存查。第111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赖委员世保等所提临时停案之延处情形。第112案为本院人事处函为本院民主进步党全国不分区徐委员国有自民国105年10月1日起辞去立法委员职务，质询事项本院委员质询部分，本院黄委员韦哲等向行政院提出质询共32件。宣读完毕。报告院会现在对行政院院长提出施政报告，继续质询。